496万赔偿款，他只有一个1%。1993年，张玉环被判故意杀人罪，蒙冤入狱27年，出狱后获赔496万。张玉环决定拿出5-6万补偿前妻宋小女。27年来，宋小女经历了丈夫入狱、奔走名媛、抚养幼子、身患癌症、改嫁求生。宋小女说，从未想过放弃为张玉环申诉，只要她一天没被放出来，我一天都不会停止申诉。我受不了了，我真的是压抑。他还欠我一个报，这个报我想了好多好多年，我非要让他抱着我转。哎呀妈呀，从93年欠到今天，他应该报，哎，他应该报我，我也应该报他，要报。出狱后，张玉环也早早地想好了赔偿金的分配方案，第一笔拿出给哥哥还欠下的律师债，再将哥哥家翻修一遍，第二笔拿出200万给两个儿子买房，第三笔拿出5万奖励重新侦查真凶并侦破此案的民警，第四笔留给自己和母亲养老，第5笔便是给宋小女的那5-6万。